2022年4月22号，热烈欢迎我们三位残疾兄弟来成都残疾人驾校，唱一首《朋友》，来，一起，预备，开始。朋友，你三一起走，那些日子不再有，一句话，一辈子，一身情，一杯酒。朋友不曾不难过，一生朋友你会懂，还有伤，还有痛，还要走，还有梦。